我们问一下这个游明哥，你怎么看下半年乱流这么多哈？当然有个是个川剧变脸秀一再上演哈。那个华为90天的宽限期今天到期，那川普已经说了，我们本来就没有想跟华为做生意啊。他一个月前好像不是这样讲哈，他说没有做生意，没有做生意，所以不会再宽限了。科技股是不是又受到一些影响？对，我想哈，因为上个礼拜的气氛跟今天差蛮多的哈，因为今天毕竟还是有反弹到90几点哈，到目前为止哈。那我想这个行情哈，我们就把它分短线跟中线来看，我们不要讲太长的部分哈。那短线我认为应该还会再继续反弹。那大家会认为说这个反弹还会不会再继续持续很久？好，我认为我只有三个字来形容啊，这个叫死猫跳。好，但谈到某一个阶段了之后，这个行情基本上是走空的啊。这个我维持一直以来上节目的一个基调。那下半年度有几件事情要大家注意哈，因为如果大家把报纸打开来看，那个大家都知道的事情我都不讲。好，我们先来讲一个部分。刚刚欣怡有特别提到一个重点，就是说因为殖利率倒挂的部分，很多人觉得说这有什么很大条的事情，对不对？又不是只有今天一天倒挂，以前有倒挂过啊。但是以前我们统计的标准是拿10年期跟2个月期。所以换言之，2个月期的这个利率啊，好方向性，你会觉得说啊，那是可能因为降息啊什么因素。可是现在是10年期跟2年期，对，好，那2年的话就代表说，你从现在开始往后推2年，那个景气都不会太好。嗯，那细节的部分，因为很多专家讲过，我就不讲。那这件事情会造成什么结果呢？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就是会影响你哪些投资。第一个，我认为结论是美金会很强；第二个的话，黄金会跌；好，第三个，油价长期不振；第四个，比特币也不好。哇，好，那我想这样讲，压力很大，因为大家以为这个降息，美金可能会贬，那很多人现在在抢买黄金，哎，对，结果你想是相反的。对，等一下我拿一张图，各位就可以知道，就是说我今天讲很多东西，不是故意要跟各位唱反调，也不是要跟各位其他的专家唱反调，就是说各位你可以看一下，就听一听不同的声音。那第二件事情的话，我认为啦，在美国的技术分析最近有提到很多的一个这个看法，如果各位在这个电脑上面哈，你们对技术分析很有热衷的话，你们要记得一件事哦，就是说在下跌的过程中啊，有不是在高档，在下跌的过程中，如果出现中段的长红跟长黑的交错，那个时间不能太久。如果一次也没有关系，因为曾经在2年前也出现过，后来就直接创新高。但是出现第二次的时候，你就要特别注意哦，因为那个很可能就是熊市的来临。那第三件大家要注意的事情就是说，因为现在各位可以去看到英国不再脱欧吗？这个江省嘛，对。那因为他强调的是硬脱欧。那早期呢，因为不是硬脱欧，所以英镑在涨，所以欧元区看起来没事。可是现在如果硬脱欧之后的话，欧元区的状况很不好。对。好，所以刚刚这个欣怡也特别提到了欧洲的景气状况很差，对不对？各位知道欧洲的德意志银行其实它的负债很高，它曝险部位也很高。它的曝险部位是它 GDP 的20倍。好，所以整个欧元区状况会不好。那我觉得第四个也是很有趣的一件事。事情就是大家现在打开电视一看，每天是不是都有反送中？那香港这一块大家就把它当成是这个中国跟这个美国之间的一个拔河的一个中据点。但是各位要知道，香港到未来的时间点，如果说它的股市跟它的汇率出现了一些比较大的波动的话，我比较怕是1998。这亚洲金融风暴2.0的翻版，你是说索罗斯要重出江湖？当时的那一段，对，不要说电视机前面你没有经过那一段，好，就不要装年轻。但是再怎么样的话，在网络上你也可以看得到。所以我首先哈，我想就刚刚这个欣怡的，就是那个索罗斯的啦，你们家都会用到。对，索罗斯爷爷。那刚欣怡提到的两个点哈，就是说第一个就是殖利率倒挂，大家想到第一件事情就2008年嘛，那第二个就是2000年的这个千禧年。可是各位你要知道，其实总共到目前为止这30年里面出现4次。那还有一次是什么呢？还有一次就是这个1989到1991的日本资产泡沫，好，当时也是曾经出现过倒挂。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更早第二次石油危机，对，那1234，好，那这次算是第5次嘛？对。那我必须要这样子讲，倒挂不代表经济一定会衰退。但是经济衰退之前每次都有倒挂，这样大家了解，所以真倒挂假倒挂的意思，对对对。今天中午可以减肥啦，听听吃不下去瘦一点也 不会啦，等一下来宾讲股票你就很兴奋。对，那第二件事情的话就是我刚有特别提到哈，就是景气衰退的时候，我们大家的直觉就是说反正战乱就要拿黄金来避险，对不对？那黄金你现在当然不可能拿金条嘛，你可能买黄金存折。那台湾股票里面有 ETF 啊，对不对？有元大的这个黄金 ETF， 你都可以做。但事实上来证明，刚刚那4次，如果各位记得，你看第一次，不是黄金要大爆发吗？对，你去看哈，大爆发如果现在是在1000块，我认为可以。但是现在已经接近到1000块，我们也买了。对啊，但1000块你敢买吗？你不敢买嘛？对，所以原则上，各位你去看当时的石油危机啊，就第二次石油危机的时候，那个时候黄金是跌的。
对、哦，第二次的时候，这个日本泡沫的时候，嗯、黄金是跌的。为什么不是灾难就要爆黄金来避险？对，我会去讲这个观念。第三件事情的话，在千禧年的时候，黄金是跌的。嗯，然后第四次在这个金融大海啸的时候，大家会认为说，景气那么差，美国也要降息，对不对？照理说，美金要贬，黄金要涨。各位，我跟各位来保证，当时你把黄金拿出来看的时候，黄金是最高点。就是1900多的那一段，这个大家都印象，2012套的人自己知道哈、对对对，所以我今天要那时候买的，跟各位来表达的一个重点就是说，当时大家那个已经是在金融海啸之后了，那个是欧债危机，对，所以一二三四这四次里面，包含金融海啸也是跌的哦、嗯，所以我要告诉各位一件什么样的事情，战争会让黄金涨，这点绝对是肯定，是，但是战争只要一开打，黄金就跌啊。对不对？战争之前你在酝酿、嗯嗯，因为战争你不可能说我今天想打，明天就飞弹就射过去嘛。它中间有酝酿嘛。对。那酝酿的时候黄金在涨，可是真的你开火的那一瞬间的时候，不管是北韩射核弹啊，或者是什么的话，那时候黄金是跌的。大部分历史上证明。但是如果是景气衰退的话，就没有这么好了。嗯。所以各位你要知道说，就美金的状况来讲的话，在几次的你去看到衰退的过程中，美金都是涨。嗯。那所以这时候大家就在想说，为什么都是跌？那很简单的一个概念，因为全世界的国家很可能大家都会倒，只有一个国家不会倒，对，就是美国。这为什么川普会这么嚣张猖狂的原因？没错，所以包含全世界的公债，包含全世界的热钱，包含美国这边的话，大部分的所有的资金都会找到最可靠的地方去避险，那个地方就是美金。所以当景气衰退的时候，你反而是往美金去避险。对，对你买美国公债是最安全的，所以钱进到了美国之后，那你就会发现类似美金当然就会先涨，那当然其他的资金就被抽走，比如说新兴市场的货币啊，比如说黄金啊，就会有类似这样的状况。所以今天哈，我就是跟各位来1500多的黄金不要碰。31块多的美金可以换。我觉得这样子讲会有人骂我，因为1500，搞不好它涨到1600，他说你不准，对对不对？但问题是，各位你算一下，涨100块除1500，报酬率是多少？嗯，对不对？就是看你愿不愿意去做最后这一段。当然，杨兄可能呢、啊，因为他是比较短线的交易，这个是他没有在看他1-2%，怎么在管这个东西呢？对对对，他什么标的每天都可以。但是我认为说，如果你不是常看盘啊，你觉得丢的话，你就最好要小心。那最后一点哈，要提醒大家就是说，为什么现在香港问题？全部的报纸你打开都没有人在提，我不是说这个部分一定会产生类似这样的状况，因为香港现在它基本上是跟人民币是联动的，但是香港的景气状况非常差。嗯，好，即便香港今天大涨400多点，恒生大涨400多点，当它的景气状况很差，但是它要跟人民币联动，人民币再怎么烂也都是在6.8左右。对，那这个时候就会脱钩。那这个故事就让我想到了当时的1997，当时的第一段的时候，就是全部的货币是固定的时候，要跟这个锁住的时候，索罗斯这种人就闻到味道，他的量子基金就跑出去狙击。然后这时候大家就看过一部港剧，我记得我在上次节目上有提嘛，这个就是所谓的秋官效应，就是那个丁蟹，对不对？大时代的没看过，听人家讲过了。对，但是各位你一定要去查，那个太精彩了，真的。然后这时候就会反正结论就是说，当有一些大鳄，他发现香港景气这么差，可是你汇率要跟人民币锁在一起的时候，你中间我就可以狙击你。对，就是类似这样的。你觉得现在这个情况已经还在酝酿，还在酝酿。所以香港现在是变成一个，而且我今天看了一篇报道，各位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现在中国在深圳这个地方已经把它当第一特区。那第一特区，它今天有一个第一特区办法，里面它用深圳来取代香港。虽然以前就已经是，可是如果说连这个吞吐港的地位都已经把香港拿走的话，那香港还剩什么？香港越来越空洞化了。对，所以今天我对盘市的整体的一个规划，就是说这一段，各位去看上个礼拜四的时候，那个大盘是打第二只脚。我认为已经开始在反弹，所以现在开始你就看到百花齐放，我都认为很正常。那弹到哪里？这边有一个缺口叫10714点的时候，我认为弹到那个地方应该是 game over。然后接下来的话，严重哎，对，哎，其实分析师，我跟各位讲，分析师大家都还在这市场里面说 game over 了。分析师是你要知道，10个分析师里面有9个9是喜欢讲多的，对啊，对啊，所以会讲空的分析师，你就稍微听一下，对不对？好，准不准不重要，但是因为分析师拿良心出来讲的，为了也这个要事后验证，对不对？但是我认为谈到这里之后，这个大盘啊，这个杨兄应该知道，这个技术分析里面是一个大细波，所以换言之。
之的话，这个是 B 波反弹，然后 C 波下跌嘛。只是说今年的 B 波早就已经看到，所以它现在剩下的最后那个补缺口。那为什么呢？因为钱都跑到美金去，所以亚洲资金已经变抽离。那这个时候要怎么操作？我们等一下来讲。基本上给各位做一个结论：从现在开始到缺口，一定是热门股在谈。对，所以你现在看到的所有的热门股一定都会谈，但是如果过了那个缺口之后，就是高位转低，低转强。对，高位会转弱，但是低的会转强。为什么？因为是轮流补盘补跌。对，好，所以这一点我们等一下再做说明。所以现在是这个轮流的一个补反弹的行情。但现在还是强者恒强。嗯，好，但是过了缺口之后。这个应该是要到九月中左右，九月中，对，所以要一个月的时间。最后一次好的营收是九月，所以十月初应该是最后一段。OK OK， 好，这就大家开始这个解码，想赚的话算这个最后一波。这样讲起来心情好沉重哦。不会了，是另外两位我们民间高手可以在这个一起分享一下。好，我先问女生哈，思慧其实因为她很会看，你会看新闻对不对？哈，因为自己本身是在以前在政文工作嘛，对不对？哈，网通大厂你很熟悉，现在网通这个族群也非常活泼哈。对，你怎么看这些消息的？那刚听到这么多坏消息，你现在有在解码吗？就在去年有获利，就是有2200万的时候，其实我已经减码很多，只剩800万在股市。嗯，因为中美贸易大战，大家都会紧张一下。那通常我的习惯是，每次只要是股价大跌，整个经济不好的时候，我就会去买房。嗯，所以呢，我就把那些获利的一些资金拿去买房子，再还房贷，再开公司。哇哇！所以整个部位只剩800万在放股市这样子。OK OK。但是从很聪明，钱锁下来了耶，哈，还创业，还继续买房子，房贷也还了。应该是从当小资主一个月这些事情，就这两年发生啊。这个三个孩子的妈，这两年做了这么多事情。但是十年磨一剑了，在当业务这段时间，因为常常要跟客户讨论电子零件这些，所以对电子产业非常的熟悉。OK， 对，那。至于要怎么样看现在的情势呢？我自己是叫做乱世英雄，乱世英雌。我这个熊不是指我，是指台股。啊，台股哦。对，因为乱世是整个你可以看全国的经济都不好，美股不好，中国不好，香港不好，哪里啊飘飘都不好。但是台股应该是乱世里面唯一的一个英雄。哦，可能是我自己在投资并没有不好，所以你会继续做。但是乱世英雄有一个人。叫秦始皇，乱世英雄里的秦始皇就是5G相关概念股。哦，但是当然现在5G有涨很多，但是所以我们就必须从5G相关，比如说像台积电，对，一定要5G， 要有台积电才能够去做5G 的 IC lab， 所以有联发科，联发科应该是世界上我觉得独一无二的，你看在全世界有哪一家公司跟联发科一样 IC 设计？他上礼拜蕊稿是要讲联发科的啦，你看就今天大涨，涨到吓死人。不好意思哈，直播就是排在今天这个时间。我都说如果可以星期五排直播就太棒了，因为联发科是唯一有做手机晶片、无线5G晶片可以做基地台，这些，所以呢很看好这些5G相关的概念股。这是叫做乱世英雄的秦始皇。OK OK， 所以他感觉会继续操作。其实这个妈妈的操作方向其实非常的犀利，我们待会来详细听他操作手法。好，问一下杨董，杨董现在是专职投资人，那你之前是自营商担任这个城市交易的这个顾问。稳啊！你们其实每年初都会排一些所谓的强势股跟弱势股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现在还有在做这样的一个分享吗？有，大概其实我大概如果今年要做哪一些标的，大概在其实，在去年的年底就会开始规划，就是今年要做什么。所以其实去年的年底我们大概规划就是大概 AI， 对 AI 这个族群，然后 5G 还有散热。那其实这是有关联性的，因为你透过 AI、5G， 其实上大家讲说高速嘛。这是你们归纳今年的强势。那高速里面就是散热就会有问题，所以基本上就是大概这三类族群，我们就把它排在今年的一个首要的目标。OK OK， 所以今年操作的是，你看这个目前我们看到这个，你是强势的是人工智慧吗？对，因为人工智慧大概未来十年大概不变了，就是说这个是一个未来的一个趋势。所以以人工智慧来讲，少不了 IC 晶片。对，所以台积电就不用讲，就是一定是首选。对，那刚才讲到联发科嘛，这些城市族群现在都还适用哈。哎，对，还是因为基本上台积电今年表现好的，都还是很好。对，那以这下面来讲，包括像美绿，其实美绿很多人以为是只有耳机的这个，其实它还有发展是所谓的电声的一个元件，也就是音频的部分。因为语音基本上也是 AI 一个重点。那我们看一下5G 好了，5G 这边呢，这些股票你觉得哪一些？那 5G 我觉得说，因为现在是在发展期没有错，可是当然发展期最重要的一个特点就是说，你需要基地台。对，基地台，因为基地台基本上，当然这个像5388，这是一个做基地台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基础。
那还有就是机台微型化，因为5G 这个基本上大家知道这个技术来讲需要一些微型的一些设备，机台设备，所以像起机啊这些都是一些微型化。那再来就是刚刚也有提到像 PA， 那 PA 这种功率放大器基本上在这个所谓的手机也好，那基地台用量非常大，所以在未来几年基本上我觉得它也是一个趋势。 OK， 因为股票很多，你自己现在有特别的觉得比较不错的吗？不错，我觉得就是说因为散热是非常好，可是散热因为已经飙了一波，因为散热我在当然在年初的时候，事实上像这个泰硕是大概20-30块，到现在已经80几块，哇，对，那因为它是做铜导管，那铜管很多人不清楚，因为一支那个铜导管你如果把它试到水温那个100度的一个水温，实际上大概5秒钟你就要把手放掉，就是散热导热非常好，所以以它来讲，这种技术就是说它确实就是说在这个微就是说手机微型化薄化以后，对这个技术要非常非常好，良率要非常高，所以这两家是它基本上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它的量。那刚刚有明哥说，其实现在其实行市觉得下半年可能到9月中哦，行情会结束。你觉得呢？你多空都做，多空都2%吗？对，其实我刚听我是比较不担心啦，因为我两边都做，因为其实多空真的要平衡啦，因为像今年坦白讲，我有超过50%是做空。现在已经超过50%做空、哦。超过50%做空，因为对当冲的交易来讲，事实上我会比较平衡啦，因为行情不好，我就是偏空来做。